这下好像太大了，上来一二，哎呦呦，牛皮子来了！哎呦，这车讲话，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师叔，卖牛头的老板送了个牛皮子，他说这头牛从来不吃羊，咱们今天做个辣包灌牛皮来下酒，搞起来！哎呦哦，老婆子开水灌牛皮子，好嘞，看，渐渐的膨胀起来了。这群牛蹄子够大呀，这牛蹄子足足有我半个长。水装满，慢慢的把小水空出来。朋友们，冲了很多遍，终于冲杯了。锅烧热，放入草果、桂皮、栀子、八角、陈皮、花椒，把它们的水分炒干。用碾子给它碾细了。好嘞，来上一碗料酒。加水，来上一把羊，把料水灌到沸子里。这么大一个沸子，啥时候才能装满？很快就能装满。这下好像太大了，上来一二，哎呦呦，放上葱姜，来上一把料酒，煮沸子，给我火加的旺旺的。准备点葱姜，再切点小米椒、绿辣椒、泡点泡椒、蒜片。朋友们，看看这大牛蹄子，太壮观了，满满的一锅。牛蹄子煮好了，出锅。哦，把牛蹄子分开，牛蹄子切片，喉管也切上，牛蹄下锅。炒掉水分，炒干了，出锅。锅烧热，倒入菜籽油，开始辣爆牛皮，倒入泡姜、泡椒、葱姜蒜，来点豆瓣酱，炒出红油。下入牛皮爆炒，蚝油生抽子，盐汤胡椒粉调味，下入青红椒，好嘞，出锅。来，老婆子，尝尝这辣包牛蹄子，忙了大半天才做好。嗯，怎么样？嗯，这是啥吃法？这味道还不错。这是道失传已久的宫廷名菜，没吃过吧？牛一不正经的忽悠人，不过这味道嘛，还是真不错。就是。这是好下酒菜，来了，婆子，走一下。嗯，好。
太辣了，这么冷的天我都冒汗了。太好了。这猴光吃起来脆脆的，也挺不错。我想吃这肺子，绵软软的，绵软软的太好吃。我以前就喜欢吃那个盐水子。盐一点。你这名字还没咋的喊哦。就是。软绵绵的，这味道还挺不错哦。再干一个，吃爽了今天的。